后来针对这个公投，新北市长侯友宜伫个面册写一篇的千字文，互外界认为等于是无对公投案来表态。啊，台中市长罗秀燕嘛，互议员来观察到伊的立场。罗秀燕讲，伊无要表示意见，但是公投是一定会去投票的。啊，若这个超大公投案若过关，台中火力发电厂可能就要加烧500万吨的碳。罗秀燕讲，安尼是咧挺发着中部人，伊无法度接受，嘛袂同意。台中市议会召开市政总质询，无分蓝绿，议员拢真关心公投案，其中海草大公投敢会过关，和台中火电厂未来敢会增加燃料有真大关系。不会因为那早教过不过，那就要来处罚中部人。处罚中部人要增加在中部中火哈，我想应该不会了。要这样做的话，就太对不起，中部人也不会接受。海草大公投案过关，台中火电厂可能要加烧500万吨的燃料，会南电北送。罗秀燕认为，这变作是伫咧处罚台中市民，无法度接受。中央执政当局对台湾的民众是一视同仁啦，中央疼惜北部，也一定会疼惜中部。没错，一定。公投要到国民党推xác4个同意票，不过哪赢6都市长拢表态无清楚。还有其先伫人面册写千字文，讲对公投的看法。啊，台中市长罗秀燕讲无表示意见。不管他担任什么职务，都应该尊重，所以任何人不应该逼别人要不要表态。市长，我想最后再问你一件事情，就是，那18号公投，你会不会去投票？会，我会行使我公民的职权。罗秀燕讲，伊对党务和选举无咧评论的，不过公投一迄天一定去投票。